兄弟姊妹平安，感谢上帝的安排，互阮会使互我会使代表台湾中心来甲咱福阳教会请安，也甲大家三甲来分享上帝的话语。伫小等下我讲到煞了后，阮会有一位学生伊是新大即个台湾系二年级的即个学生，伊会来报告更较详细大专的即个时间，也佫有伊伫大专的学习，来互咱兄弟姊妹更较清楚即几冬以来台湾中心拢咧做啥物款的工课。也感谢福阳教会的兄弟姊妹，真正是非常非常的支持大专的时间。每一年阮拢对恁的信上有得到侪侪快乐。除了恁奉献，也为阮带导教会也有侪侪学生参与伫阮的大专的团课的内底，遮做阮遮大专团课非常非常大的即个同工，非常好的即个同工，也佫有快乐来继续发动阮伫校园内底做即个传福音的工课。所以请咱的同工帮我放我的 PowerPoint。伫讲道大师，咱佫一摆来祈祷。阮顶的主，感谢你充满智慧的即个引带，互阮伫个一年非常激烈的竞选的竞争内底，落尾达成一个阮料想袂到的即个结果。求你的恩典，佮甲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也甲阮台湾的社会使甲支持，互阮通伫过来即个国内变动、国际也变动的情势内底，继续对你来看见阮基督徒会使来做啥物，互阮的教会成做即个毋忘的记号。主，阮嘛要甲今仔日下面的时间仰望伫你的手中，愿你找信心来到阮的中间，亲自阮每一个人讲话，互所讲的甲听的拢来得到利益。安尼祈祷，靠主耶稣的圣尊名来祈求，阿门。咱的选举已经选了吼，今年的选举大概是互每一个人拢非常紧张的一遍的选举啦。我会记得伫我少年的时阵，我即摆嘛真少年，伫我还佫细汉的时阵吼，迄个三脚督的选举吼，真正是拢拍甲足激烈，特别是2000年迄边陈水扁咧选的时阵，我会记得伫个国校内底吼，逐个人拢用啥物人当选咧互相呛声啦吼。我毋知影即摆的即个国小敢有即款的状况，总是三脚督的选举真正互咱非常非常的紧张。我看侪侪媒体咧报道讲，咱即场选举吼是无有即个赢的选举啦吼，无论是对一个政党敢若拢输，嘛敢若拢赢吼。嘛看到一个即个国际的媒体咧报道讲，即场选举是台湾人民非常有智慧的展现，因为台湾人民用选票甲国际讲，无想要甲美国徛伤远，嘛无想要甲中国徛伤远，要保有家己的意识啦吼。但是面对未来即个国会非常混乱，可能会非常混乱的即个状况，咱检察拢为着即个经济非常的紧张。不过选举的结果，咱嘛无法度搁改变。咱中间可能有一寡人感觉小可欢喜，有一寡人感觉心情复杂，有一寡人感觉非常的失望。但是我咧看，咱检察拢会使对即个选举内底来得到一寡互台湾社会继续进步的力量。我举一个例，伫每一档的即个期末的聚会，我会甲即个大专的学生三甲来去回顾几学期几个学期的即个聚会，
我邀请因讲出，伫即个学期中间，伊印象上介深的即个聚会。咱咧分享的过程中，有2个学生，一个是马来西亚来的，一个是即个手头族啦吼。因讲因印象上介深的即个聚会，就是有一遍，阮将即个候选人的证件拢摕出来看，甲因的即个名拢甲伊打起来吼，大家就伫遐讲，对一个证件，对即个社会较有帮助。即个学生意识到，即张选票得来非常的无简单，投落去影响嘛真大。即个马来西亚的即个学生，伊嘛分享讲，伊真欣赏台湾咧发动选的迄种感觉啦吼。因为伫马来西亚，无论安怎选吼，拢是一党较大，永远拢选袂赢。我想，侪人会讲，过来咱的任务就是监督政府啦吼，监督遮咱选出来候选人，敢有好好来做代志。不过，咱常时嘛爱知影讲，基督徒其实有相同，有相同的身份，咱是社会的公民，咱常时也是上帝国的子民。所以，比监督政府更较重要、更较要紧的是，咱来倒转来咱的信仰。掠咱的信仰的中心来去思考，咱诚做一个基督徒，要安怎用上帝国子民的身份参与伫这个社会内底？今仔日咱所读的经文，记载伫以赛亚书32章，这是先知以赛亚伫审判了后所发出的这个毋望的宣告。以赛亚安尼讲：，迄时公平要住伫旷野，公义要歇伫肥软的土地。咱的意识啊，一个公平公义住伫土地内底的即款的情景，到底是啥物？刚才是你讲，即个社会充满公平正义。咱嘛会意识，即款的社会到底要安怎来促成？我想今仔日，咱要借着先知以赛亚的话，三个来反省，三个来思考，来找到伫迄大选了后，咱诚做一个基督徒，要继续参与伫即个公共议题内底的即个基础。兄弟姊妹，咱若有实施即个以赛亚书，咱就一定会晓得，以赛亚书所讲的每一个信息，拢有伊所对照的即个历史的背景。这历史的背景，通常拢是甲以色列国、甲犹太国所遭遇的即个国际的情绪，也是因国内的政治的即个情绪有关系。学者就甲即个以赛亚书分做3个部分，根据因所宣讲的内容，对照以色列的即个历史来去分别。咱今仔所读的经文，被归纳伫个第1以赛亚的即个段落。即个第1以赛亚的即个段落，特别甲一段历史有关系，就是甲主前8世纪亚述帝国毁灭以色列国的即个历史有关系。咱若要明白以赛亚服侍时阵所拄到的即个困境，咱就一定要了解即个历史。主前8世纪，以色列分裂成北国以色列、南国犹大。中东当时的迄个上介强的强权是亚述。根据《列王记》下卷16章的即个记载，当北国以色列联合即个叙利亚的即个军队要去攻打南国犹大的时阵，南国犹大的即个亚哈斯王，伊就紧去找亚述帝国，紧去找亚述帝国讨救兵。所以伫即个时阵，南国找亚述帝国讨救兵，也成功来抵抗北国的即个侵略。总是对着北国灭亡了后，即个国际的情绪，规个怎完全改变？安怎讲呢？因为南国甲北国非常的近，所以南国就非常的烦恼，讲检采即个以色列去互灭亡了后，后一个就是我。
所以，即个南国的统治者，伊就煞接怎甲即个亚述的关系，怎甲伊切断，转往南方去找埃及的帮助。咱来思考，即个南国的即个领导者所做的即个判断，其实是非常的实际。因为伫因国家的即个历史的中间，可能50年前，无过偌久，就曾经有即款的即个经验，就是我靠一个大国来抵抗主要的对敌成功的即个经验。所以，佮面对着相款的状况的时阵，安尼紧来去找埃及即个大的国家来成做咱的帮助。不过有一个人有无相款的看法，就是先知以赛亚。先知以赛亚伊非常反对遮的领导者去找埃及。伊甚至伫以赛亚书31章安尼讲，伊讲惨啊！遐个落去埃及找求帮助的人，因我靠马，我靠真济战车，我靠真强的马兵，无爱仰望以色列神圣的上帝。嘛无要找求上主的帮助。伊阁继续讲，埃及人不过是人，毋是上帝。因的马是黑马，毋是神神。上主一出手，帮赞的跋倒，受帮赞的会倒落去，两边的人拢会做伙灭亡。兄弟姊妹，透过这经文，咱会使看出以赛亚伊所要指出，就是埃及就是一个空空的愿望。为什么恁要去挖靠埃及呢？像是咱也看见以赛亚伊服侍上介大的这个困难，就是伊面对的这个犹太国的国民，还佫有犹太国的领导者，是一群无认捌耶和华上主的领导者。无认捌耶和华上主的领导者，还佫有百姓。咱用最近的这个处境来比例，以赛亚伊若亲像是一个上介强的助选员，伊徛伫迄个造势的场势，咧为耶和华求票。伊甲遮的领导者，甲遮的人民讲，爱相信耶和华。伊甚至安怎讲？伊甚至伫31章的落尾安尼宣告，伊讲亚述会死伫倒的，毋是因为人的刀造成的；亚述会互刀吞灭，毋是因为人的刀，因互刀剑对赶逃走。因的少年一定会做苦工，亚述王会强横骁良，因的官长因为惊吓放杀军旗逃走。上主安尼宣布：上主伫锡安有火，伫耶路撒冷有火炉。以赛亚所讲的就是，大家爱挖靠上主啊！咱哪会使独独要挖靠埃及，拢无想到讲，咱真正的愿望是耶和华上帝呢？总是这个处境非常非常的困难，所以煞接第32章的时阵。以赛亚伊开始来宣布讲，为什么咱来挖靠上主，诚做咱的愿望，还佫有即个愿望的内容是啥物？伫今仔日的经文，甲咱讲，到伫上主找伊的神对顶面拼落来的时阵，迄时旷野会变做肥的园，肥的园会亲像树林。迄时，公平要住伫旷野，公义要歇着肥软的土地。兄弟姊妹，咱会伫即几节的经文内底，直直看到一个非常非常要紧的字眼，就是公义。为什么旷野会变做肥的园？为什么肥的园要亲像迄个要亲像迄个肥软的土地，亲像森林共款，就是因为其中有充满公义。因为有公义，
甲公平伫旷野的田园内底，人才会使享受其中所结出即个水的果子。伊使讲即个水的果子，就是永远的平静，也阁有安稳。那亲像是伫经文18章咱所读的，伊讲：我的子民会住伫和睦的家、安稳的厝体，通休困无受扰乱的所在。或者，对以色列的宣讲，咱就看见，其实伊讲的即个旷野，并毋是你指真正的旷野。伊所讲的即个旷野，是用旷野迄个无容易生存、迄个趴远的特质来去形容社会内底欠缺公义的遐个所在。换一句话来讲，社会内底遐欠缺公义的所在，就是旷野，就是互人无容易生存、互人无法度喘气的迄个所在。伫以赛亚书的32章1节到4节，经文捌安尼讲：恁看，有一位王用公正来治国，有官长照正直治理，因每一个拢会亲像避风港，暴风中会避人锁，亲像沙漠中会溪水，趴远中大石盘的阴影。伫遮起头，咱看见以赛亚又提起一个公正的王要来。不过经文却安排伫落尾的时阵讲起，上主的神要拼落来，互每一个人。经文安尼的铺排，互咱意识到，对以赛亚来讲，要互旷野充满公义，变做互人的性命得到养饲的迄个肥的园，并毋是独独倚靠一个王，也是治理国家的即个领袖，也阁有官长。乃是爱倚靠一群愿意相信耶和华、愿意互上主的神来充满的人。咱会问，即款的人有啥物款的特质？我想，即款的人的特质，检采是安尼：第一，认捌上主是性命真正通倚靠的迄个根基；第二，即款的人应用上主的教导。才做反省道德，还阁有价值观判断的这个基准。最后，即款的人因为因互上主的神来感动，所以因就愿意伫个公义欠缺的所在做工，互上主的名来得到荣光。兄弟姊妹，咱即马知影，上主的神并毋是伫土地顶悬、伫旷野内底是啥物奇妙的这个魔法。上主的神其实是伫领导者公义的这个决策内底咧工作。上主的神常时也伫每一位要倚靠伊的人，要以掠妖化做良知的人的这个心来工作，致使一个充满正直公义的社会要来得到实现。透过今仔日的经文，咱晓得。即款的社会要来实现，即款互人甲万物拢得到安稳徛起的世界要来实现，就必须爱倚靠一群认捌耶和华上主的人，透过信仰的实践来出成。我想，咱应该会使来回答一开始咱所提出的迄个问题，就是伫大选了后，基督徒要用啥物款的基础继续来关心公共的议题？其实，关心公共的议题是甲咱的信仰互相连结的。因为伫现代，咱基督徒就是扮演以赛亚所讲迄群互上主的神感动的人。咱的毋望无伫咧选出一位领袖来治理，咱的毋望是耶和华。基督是咱的信仰，常时也是咱参与政治、讨论公共议题的迄个立场。所以，伫大选了后，我想咱应该搁较用心爱去听，咱应该搁较用心爱去看，爱去发觉，伫咱生活的厝边头尾，敢有迄个公义欠缺的迄个旷野，尽家己的气力来，互遮无公义的旷野有机会变做养饲性命的肥田。伫旧年，
台南中心办了一场非常非常特别的圣诞礼拜啦吼。伫即个我近12月份、11月、10月底的时阵，我就招住阮的同工来讨论讲，今年的圣诞节的礼拜，大家想要安怎办？即个学生因就开始反省讲，今年咱看即个乌克兰甲俄罗斯的战争还未拍了，原本讲要拍了，结果还未拍了，结果马上看到以色列甲即个哈马斯的战争就开始，因为遮国际的新闻，互因感觉今年的圣诞节应该莫庆祝。今年的圣诞节，咱应该三甲来反省，啥物叫做耶稣所带来的平安？所以，这个主题就叫做圣诞平安。后壁有一个问号。这学生伫即场礼拜内底，咧思考讲，咱基督徒常常讲平安平安，总是即份平安的迄个意义到底是啥物？落尾我才知影，原来即份平安的意义，就是咱爱甲主耶稣做伙诚做促成平安的迄个使者，互无平安的所在会使有平安。兄弟，伫即场即个礼拜了后的假日，因也阁讲安尼，咱阁来办一场专讲，来讨论台湾长老教会的信仰改变。我听到即个因甲即个想法提出来的时阵，我错一条啦。我想讲，学生囡仔竟然对咱的大学生竟然对咱的信仰改变有兴趣。因上较有兴趣的是，伫信仰个别内底论到即个教会的即段论述。这段论述是安尼讲：，阮信教会是上帝百姓的团体，受调来宣扬耶稣基督的拯救，做和解的使者，是普世搁定根伫本地，认同所有的子民，通过疼甲受苦来加做毋忘的记号。因特别咧思考的是。啥物货叫做疼甲受苦来加做毋忘的记号？其实疼甲受苦就是耶稣基督疼咱世间人的方式。照着伊顶十字架所流出的即个血，洗清咱的过犯，互咱有勇气来去面对咱家己生命中间的迄个黑暗面，点毋是？对住耶稣基督的牺牲。咱的生命就得到上界大的肯定，致使咱会使有一个新的开始。所以咱也深刻会体会到上主耶稣基督对咱的疼，咱安尼，咱就一定会想要回应伊的疼。咱会问讲，人要怎样会使疼上帝？因为咱人甲上帝是无共款的层次啊。人若要疼上帝，唯一的方法就是。参与伫上帝的疼内底，也就是讲，用上帝疼世间人的方式来去疼世间人，来去疼这个世界。兄弟姊妹，也就是伫这个过程的中间，咱会承受侪的苦楚，是咱要伊家己无顾别人所必须爱承担的。总是，我想。咱教会是一个非常非常特别的群体，藉着信耶稣基督，咱已经知影这个世界的结局是啥物。这个世界的结局就是，主一定要互这个世界充满公义甲平安，互万物拢得到更新。只是即摆还未实现，咱还阁咧行伫这个路上。所以教会。诚做一个信仰的群体，我咧想应该爱比社会更较有迄个韧性、韧性，来去承担迈向理想所遭有的一切委屈，也阁有挣扎。我甲阮的学生鼓励，咱的信仰咧行大的过程中，绝对无一帆风顺。
绝对会拄着侪你必须爱甲现实妥协、妥协的即个时刻。总是就是伫即个挣扎的过程，你才会发觉到你家己你坚持的是啥物。兄弟，即个道路是非常非常的艰难。即个社会充满无公义的控压，要变做肥的田，互人的性命拢得到养饲，这是偌尔啊无容易。亲像咱今仔所读的经文所讲的，会有鞭炮来去结伫咧墙内底，城市会变做平地。总是咱也得到上主的应允，敢毋是？通过以赛亚所讲的话，因讲恁遮伫水边，你野种的，你放无牛驴的，有福气啦。兄弟，邀请咱每一个人，拢互上主的神来感动，咱做伙参与伫上主的即个转化世界的工课内底，甲上主做伙来财政公义。咱三个额头来祈祷。主，阮感谢你拣选阮来成做你的百姓，互阮对着你的实，会使对阮的性命有搁较坚定的认捌，阮也对即个世界有搁较深定的认捌。阮知属灵的人会使看透万事，总是无人会使了解伊，因为阮对你的内底得到一个无共款的眼光来跑走伫即个世界的中间。主，恳求你的信心，甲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伫底，帮助阮有法度借着信心的感动来去看见、听见，迄个欠缺公义的抗压，也有行动力、实践的勇气，付出阮家己的性命，屈下去，互迄个抗压转化成做肥软，会使养饲人性命的长远。愿你的旨意就展现伫教会的即个信仰的实践，也愿教会的信仰实践来成做转化社会上界重要的规律，互阮的教会通过听甲受苦，成做即个毋忘的记号，互人人拢看见阮真正的毋忘，毋是我靠强权，嘛毋是我靠一位领导者，是我靠耶和华。主，阮安尼恳求祈祷，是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们。或者我将时间交互阮的同学，伊会来甲大家报告。